的菜齐了。没见过帅哥。没想到啊，陈哥，挺不错的呀。没想到的地儿多呢。看来你这个大录音师还真的不是浪得虚名的哈。我开演唱会那会儿，你都不知道在哪儿。我说你怎么这么爱品？我就爱品。那让你这么大一个歌星陪着我在路上卖唱，有点太委屈你了。我倒没什么委屈的，我觉得你挺委屈的。我？你一个人来这个城市这么多年，挺不容易。你别那么煽情好不好？我是属骆驼的，有饭就吃，没饭也能扛。还介意？我就唱这么一会儿，我嗓子都唱哑了。你唱那么多年，风餐露宿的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今天这么高兴，别提不开心的事好吗？吃东西。嗯。聊聊你吧。我。不知从何说起。那我问你说，你就这么想知道我的事儿？我根本就不了解你。你终于想开始了解我了。对呀。我很乐意。那我开始了。你家在哪儿？为什么到这个城市？我没家。爸妈？妈走了，爸还在，就是见不着。你爸走了？没有，终身监禁，在里边待着呢，一般不让探视。不好意思。没事儿，你不说也在我心里。跟人说说，心里还舒服一点。哎，我的故事那可长了，等什么时候心情好了，慢慢讲给你听啊。经历还挺丰富。说好听了是丰富，其实我早累了。你还记得那天你吃夜宵的时候碰见我那次吗？你让我去你录音棚里当助理。那天对于我很特别。咱们今天别提董小涵好吗？接着说。那天要不是因为我碰见了你，也许这一辈子你都不会再看见我了。为什么？我在这个城市漂了三年，什么都干过，唱歌、酒吧、迪厅，什么地方我都唱。我还做过美院的模特。太累了。那天晚上数数自己身上的钱，刚好够一张回家的长途车票。那天我原本是想回家的，尽管家里已经没人了。那我还算你的救星了。不只是救星。那你以前住哪？租过一间小房，想去看看吗？嗯。春风，就这儿。就这儿啊？怎么啦？你不会打算把我给拐了吧？哼。
拐你啊？谁买呀、啊？拐你，走吧，我带你去我这边。李老师，在这呢。哎，回来了。嗯。劳动人民住的地方啊，特别不习惯。嗯，就是这间，里面虽然小啊，但是很干净。现在小华在住的，看看。嗯，小华，爱爱吧。哎，张大妈，我一听声音就是你，真是你呀！你怎么这一去就不露面了呢？在我这住了小三年，你这一走啊，我这心里还空落落的呢。大妈，我这不是一直挺忙的吗？也没顾得上来看你。这小伙子是？啊，陈凤，这就是我以前经常跟你说的，特照顾我的邻居张大妈，以前对我可好了。张大妈好。啊，你的男朋友？小伙子长得多精神呢，还真不错。大妈，您别乱说。以后，你们俩什么时候结婚，可得想着请我呀。我好歹也算你半拉娘家人呢。哎，大妈，他真的不是我男朋友。不是啊。嗯。还没追上的吧？小伙子，你可得努力呀、啊。这是个好姑娘，费点心追那是应该的。啊。哎，大妈，对了，大爷怎么样了？咱们去看看他吧。啊，走啊，家里坐。嗯，一会儿就在大妈家吃。要不怎么说你有口福呢？今天大妈家有你最爱吃的素三鲜饺子，是吗？小伙子，以后你追上爱也得常到大妈家吃饺子，听见没有？哎，快走，跟大妈走，来。啊，妈妈，小瑞，在里边走。好好啊，在里边吗？走，进去。下午一直开着机，没人打进来。这个我不用了，电话你拿着吧。你看，别人不找你，我还得找你呢。想某人就给某人打个电话。什么东西？饺子，咱们回去吃。好啊。清洁工，看你的气色真好，肯定懂保健吧？身体还这么硬朗。哪里？劳的多了，眼看着姑娘儿子都这么大了，不服老不行啊。啊，可不是，连方萌都长成大姑娘了，长得多好看呐，在学校肯定有很多人追你吧。啊，我可没有我嫂子那么好的福气，要是没有碰到合适的我就不嫁，嫁了我就踏踏实实跟人过，我绝对不会对不起人家。姑娘家的说这个不脸红，好好吃你的。不知道谁脸红呢。妈，来吃这虾，是这个店的招牌菜，非常好吃。嗯，我以前自己在外面住的时候啊，心里就想，哪
每天我要是能吃上顿饺子，我就美死了。可以吃了。哎，想打就打，不想打就别发呆。有你想那么简单吗？其实很简单，要不你吃饺子，要不把它忘了。一会儿吃。凉了。什么？你说的一会儿很长，饺子会凉。我煮我的了。给你吧，哎，你这个人太不懂事了。咱们不说好了吗？我这个人能通融，但是你得忍啊，因为她是我老婆。冯凯，你有完没完？这话你不应该跟我说呀，你应该跟打电话的人说。你上哪儿？董小安出事了。你上哪儿找他？我去他家呀。哎，怎么了？怎么把电话摔了？哎，是亲家公。忙吗？咱们下去等你哥。哥，你生什么气？犯不着。谁心里有鬼谁知道？我看他还有脸在这儿坐下去。去找陈峰是吧？用不着。你可以给他打电话。啊，让你们家的人都听听，你跟他说些什么？打呀！你太过分了！你们方家到底想干嘛？当着我们娘家面就这么欺负我姐，背地里还不知道怎么着呢。这你一句我一句的干嘛呀？不就是接个电话吗？有什么呀？哎，电话跟电话可不一样，得看谁打来的。要是有些人打来的电话，他可是豁着日子不过都要接。我们方家什么都没干，你最好问问你们姓董的都干了些什么。小萌，给我闭嘴，跟我下去。小韩，当着大家的面说清楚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小韩，你倒是说呀。还是我替他说吧。前一段我在加拿大，他爱上一男人。败坏门风的东西，走。妈，
走啊，早就知道这饭没法吃。今天这事儿不能怪我，要怪你就怪陈峰。哎，我挑个时候。我们是不是真的过不下去了？董小寒，你去哪儿？你去找陈峰。找上门来了，嗯，咱不是说好了，等董小寒有时间的时候再来陪你，等不及了，还是想和他上我们家的床，让我看着你们俩。陈峰，陈峰，你干嘛呀你？你怎么能打人呢？疯了！
看见了吧，这就是我老婆，关键时候还得向着我，这就是你跟我最大的区别。怎么着，我欺负她她乐意？我想跟她说几句话，可以吗？好啊，我在家等着你。陈芳，现在才是你的时间，我允许了。这就是你丈夫？你不该来。刚才他说的话你听见了？电话里他说的你也听见了？我不知道这种日子你有什么可留恋的。冷静一点。他不正常，你知道吗？他是不正常，你都看见了。这样下去他会出事儿的，我们都冷静一点好不好？现在就走，马上。我不能，至少我不能就这么离开他，我要确定他平安无事。陈峰，这是我的心里话，我上去，一会儿上去我也会跟他说。我等你。你先回去吧，有什么事情明天再讲。明天就会有消息了。会有吗？你不要逼我。我没逼你。你先回去吧。他会伤害你。不会。不会吗？我相信他不会。就算我真的没有办法和他再生活下去，我也需要解决一些问题，给我一点时间好不好？如果没有你的消息，我会马上来找你。小心点。我跟你说点事儿。小萌回学校了，刚才在兴安酒店他说了很多不礼貌的话，跟你父母解释，请他们原谅小孩子不懂事。
没关系，爸。但他的这些话也没错。你要是还放不下陈峰，何必再回这个家？当然，方凯失魂不冷静，但我不想怪他。我的儿子已经很不容易了，我的儿子我了解。事情到了这个地步，错是你犯的，但还要请你原谅他。原谅他这么三番五次的过激，也请你原谅小萌的不礼貌。我们可以没有你，方凯不可以。别再和那个陈峰来往了，方凯会好起来的，像从前一样。刚才方凯回来，我说他，他说死也离不开你，他会向你道歉，然后和你一起去向你的父母道歉。去吧，进了你们的门，要么互相谅解，从此和睦，要么彻底决裂，从此分开。别再翻来覆去，我累了。你们俩肯定也都累了。回来了，回来了。他走了，走了。我一直在这儿等你，也一直在这儿想，你是不是会跟他走？20分钟。这20分钟就像20年那样的漫长。我希望这是最后一次你和陈峰见面。如果我说，以后我再不会跟陈峰有什么关系了，你会相信吗？我会。会吗？你不可能再相信我了，方凯。这样下去我很累，你也累。如果以后我们都要过这样的日子，何必将就着呢？将就。原来你和我过这几年都是将就过的，啊？我累了。我也累了。这个家里我他妈最累。
别再这样了。喂，等一下，小润，喂，小润，我知道了，我明天早上就过去。明天我陪你去。爸，我吃完了。我有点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忘了吧。爸，我也走了。爸，你别太累了，注意点身体。哎，今天宣布总裁候选人，事先没有通知，是临时决定的。徐建博。嗯。哦，明天我要随部里一个团到美国去。等回来以后，这件事也就该了了。去美国？对，明天先去北京。哦，这么急？晚上你帮我收拾一下。哎。你还是让我自己去宾馆吧。我陪你去，
我去和你爸爸妈妈道个歉。真的不用了，我爸这个人爱面子，你要是去了，他会觉得没脸见人。没脸见人的好像应该是我吧。昨天晚上你跟陈峰怎么说的？没怎么说。那他是走了呀，还是在楼下等了你一个晚上？走了。你一定跟他说，别着急，慢慢来，总会有办法的。停车吧，方凯。停车。对不起，咱俩别再争吵了。你痛苦，我也痛苦。咱俩不如把话说开了。你跟我说实话，你是不是真的爱陈峰？我不知道是不是爱，但是我承认，我喜欢过他。实话，老头子，你是不是疯了？哎，你别说走就走啊，都得跟方凯和小韩说一声啊。他们诚心气我，走，马上就走。哎，我一天都不想多待，回家。小任，收拾行李。爸，你这么一走，让小韩跟方家怎么交代呀？哎呀，你怎么一点不为孩子考虑呀？我没有这样不孝的孩子。小润，我叫你收拾行李。小润，快给你姐打个电话。喂，小润，那你想想办法呀，说点好听的，先把爸妈劝住啊，我一会儿就到。然后咱们换个酒店住。嗯，嗯，好。换个酒店，不领情了是吧？我们家人没脸住你安排的地方，尤其是我爸。是，你都能理解别人，对吧？可谁理解我呀？方凯，我们之间的问题越来越大了，大的已经没有办法解决了，因为你已经对我完全没有信任。那你想怎么样？也许应该散。大声点，我没听见。我说我们应该散。散了也好，像我这样的人就不配结婚，不配有老婆。小韩，好合好散行吗？我没给你完全的幸福，散了也好。别这样，没事，你走了，我活
给了什么意思。